标记在那个 Google Map 上面，以后你点进去就可以看到那个地方的摄影机，就是它可以 share 出来，让大家看到那个地方。像这里我印象中这个好像是市民高架上面的那个摄影机，那你就可以透过那个摄影机看到市民高架现在有没有在塞车啊，诸如此类的。那还有比如说你要看什么呢？这个地方还有说卫星图，你可以切换，然后可以一般的地图可以做切换。那这些功能哈，当然你在那个。就是说呢，你在Web 版上面能够做的，其实在手机版也可以做，而且手机版甚至能够做到更多哦。那相关的使用方式的话呢，我们等一下再来看一下。那里面的话啊，首先第一个呢，针对这一个里面的比较重要功能啊，其实我们等一下要试的就是，我要怎么知道我现在的位置啊？比如说我现在的位置这个地方呢，会有一个标记。那这个标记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希望知道我现在的经纬度的话，比如说我今天找到这个地点，新北市劳工中心好了哈，那我想知道它的经度跟纬度的话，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有个简单的功能，直接在这个标记上按右键，右键之后呢哈，那各位可以看到最底下有个什么，这里有什么，你把它点下去，好，那你再看一下这里有什么之后呢哈，你可以看一下上方就会有一个什么呢，这个是。25点有没有？063676，这个是经度还是纬度呢？这个是纬度哈，先纬度，那这个是什么呢？这是经度，好，所以呢，如果你要查到你现在的经纬度的话，很简单，直接找到那个点之后有没有？然后呢，你就按右键，在这个点上按右键，这里有什么？它就会告诉你你现在的经纬度，那也就是说呢，哈，将来如果说你要在手机上面标注现在的位置，只要透过你手机本身的 GPS，比如说你 GPS 搜寻到你现在的位置，那我就可以，因为搜寻到位置呢，可是但是呢，哈，它你本身没有地图的话，你就可以利用 Google 地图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把 GPS 的位置再标在哪里呢？标注在。你的 Google 地图上面，那你就比较知道说你现在的地点，你就可以针对你现在地点去做后续的相关的应用哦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当然还有一个讯息，就是说经度跟纬度啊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它给我们的一定到小数点第几位？第六位哦，特别重要，好，一定是到小数点的第六位。那这个是它给我一个 location 就是现在的坐标。那不过呢，哈，这个坐标的数值跟那个 Google 要的数值，地图上面要的数值又不一样。Google 地图上面要的一定不能有小数点，不能有小数点。就是说呢，哈，如果你今天呢要指向在 Google 地图上面的某一点的话，你不能给它。